走到了正月十五，忍不住慢下了脚步。你我的年过到了这里，揭开了上班的序幕。今天我不再是做上课，要开始努力的拼搏。来创一季红包是什么，请不要阻止我工作。芳香的咖啡飘香，对年家眷念依然如故，要等到明年再续前缘，让我把思念向你倾诉。我让你靠，你不靠，说我胖了像猫，好想哭就哭吧，体重控制不了。我让你靠，别叨叨，明天就解肥了，别再想过年的好。昨晚仙楼月照，是美丽的绝招。